Life is a blank piece of paper. Lay down the digits, you find the answer. If you want the surprise of your life, it's gotta be掌声来开始我们的记者招待会好吗？因为我想今天真的是很紧张哦，因为我们的荣誉呈现单位 Man the One 呢给了我一扎名单，很多人来说今天一一介绍他们哈。非常欢迎我们今天由 Man the One 呢就是来的代表，有的是我们 Man the One One the One 自有限公司市场总执行长总经理兼总经理谢国良先生，掌声欢迎。有 One the One 自有限公司全国营运总监达斗陈智慧先生。万能万机有限公司财务与行政总监林福成先生，也是万能万机有限公司电脑营运总监高汉杰先生，万能万机有限公司高级市场经理苏美花小姐，还有我们万能万机有限公司雪龙洲经理林思庆先生。哇，好多！接下来呢，有我们的主办单位 Mega Ultimate 的总执行长黄志云先生。我们 Mega Ultimate 业务发展部总监黄伟聪先生，有马来西亚著名的服装设计师 Mr. Kim， 有我们 Steam 的代表 Mr. 韦以。接下来呢，就要好好介绍我们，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孙爱旺的 Marketing Communication Officer Mr. Wilson。接下来就是我们有比赛就有评审啊，马上介绍我们的评审老师，有的是李豪老师。林文庆老师、苏华宝老师，以及马来西亚著名导演何志良导演，导演没有站起来一下，给大家亮个亮相，让大家看到你嘛，对不对？然后除了我们这些 VIP 之外，也非常感谢我们媒体出行今天用 Man and One 能荣誉呈现的这一个我马爱唱。哇，这个是有一点压力哈，因为我马爱唱用华语讲不是很顺啊。我马爱唱瓜桥比赛了，好不好？我们就用福建话来讲，因为我不会客家话，客家话就等下等李豪老师出来表演一下。那这个，因为马来西亚唯一一场，就马来西亚首次有客家以及福建一起融合起来做这个歌唱比赛，所以这一次我们就会在十月开始我们这个比赛了。那现在呢，马上有请我们荣誉呈现单位，就是Man the One 呢，万智有限公司的这个市场部高级经理苏敏花小姐，我们说几句话，掌声有请。谢谢先生，谢谢先生。苏美华，下了。Can you hear me？ 下了。Good afternoon, everyone, boss, hello, my fellow colleagues, and friends.There are no business associates, no business partners here. We've all become friends. Today we gather to launch this Magnum Hakka Hokkien singing competition, and we're very proud of it. I'm going to backtrack a little bit. You know, we are a Chinese community, but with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we've got different ethnic groups as well. And within the different ethnic groups, we have got many, many values.One of the few things that we Chinese believe and value is honesty, integrity, strength, commitment, family, and of course our mother tongue, our culture, and our traditions. Now, I don't know whether I'm right or wrong in saying this. My younger cousins who are Hokkien cannot speak Hokkien. Ah, there, one example there. Yeah, Chamalu.and the thing is, we noticed that, well, I noticed that we're losing touch with our mother tongue. Everything is in Mandarin, which is not good, which is not bad, but also English and Bahasa. But we forget our mother tongue. So much so that some of the youngest ones don't understand, or they understand, but they cannot speak. So when I ask my cousins, Cak Wee Wee, yeah, eat already. Cak Wee Wee, ah, beat already.Touch it away, or not yet. So it's like, 鴨同雞講話. So this is a celebration and an enforcement
of our mother tongue. We want this competition to go smoothly. We want the competition to go well because we want to promote our mother tongue. And the only way that we can get to the young is via music. All the kids, they all listen to music, but they listen to English music most of the time, rap or K-pop now. I think they're more fluent in Korean than in their own mother tongue, frankly speaking. Honey, how's here? Saranghae, all that kind of things, no? But us to speak in Hokkien, cannot. Sorry, tak tahu. But the most, one of the few key things is that with the group of judges that's involved in this competition has got over 100 years of experience. Over 100 years of experience in this Hakka Hokkien language. They're music producers, they're music writers, they're concert producers, they're singers themselves, they're performers. We even got a director who's coming in because of the stage presence. That is how particular these guys are. And this is what we raise the standard of this particular contest. That's what we want to do. We're going nationwide. We're going to 3 locations for the Hakka singing competition and 3 locations for the Hokkien singing competition. And this is what it's going to be. Committed to promote our mother tongue, committed to educate the young about their mother tongue, they should learn it and not concentrate too much on Korean. And we want to have fun. We want to promote this as a fun platform, but with professionalism. Tadiwao. Ladies and gentlemen, friends from the media, write about this. Write about how important it is about our mother tongue. Write about why we're doing this. Write about being proud of being Chinese, proud of our culture, proud of our tradition, proud of being Chinese in Malaysia. Thank you very much. 先把先请工作人员把这个讲台收掉，因为接下来我们就不需要这么认真了哈，我们过了最重要的这个环节了哈，致辞。接下来呢，我们的主评审也就是李豪老师要带一个礼物给大家哈。什么礼物呢？就是他会表演两首歌曲，一首客家歌曲，一首福建歌曲。客家歌曲叫什么名字？我不会读。福建歌曲叫《哎呀，家呀》。掌声欢迎李豪老师啊！ 哈喽， Hello, 大家午间好，好，好吗？好，有客家音吗？有，来，泰山的客家音，客家音好，OK， 非常的荣幸，非常的开心，真的感谢万能的弟兄姐妹，感谢我这位 brother 霍，给他一个掌声来。 真的给我一个这么好的机会，让我感触的良多。但是我不讲多了，今天好好的把歌唱好不好？因为这首歌太久没有唱了，今天是第一次在这里唱，希望把它唱得好好的。哈嘎音嘿有料，来，哈嘎音太上帝。 来共秋霜，来满街独孤猫。天中有群老虎出现，却出奇异创造。挨到半夜来又通宵，挨那我时代来不好老。 到来当磨练，辛苦来对你笑，看这戏做来你也到，世界且去创造，你不要时代莫叫跑，客家音嘿。
上校，黑好开心今天自豪，客家一切有了，上来变金条，不怕我本人笑，爱讲就算爱骂爱辱骂，天作有命老婆祖先，想出就去创造。来到半夜来又通宵，来让我时代来不好老，颠倒来当我念，辛苦来对你笑，从天起早来你压倒，世界且去创造，你共有时从来莫骄傲，客家一切有了，团结起来来你阿走，世界且去创造，颠倒来当我念，辛苦来对你笑，团结起做来你阿走，世界且去创造，你共有时从来莫骄傲，客家一切有了。放心的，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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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很荣幸，很荣幸，还有我身边的朋友也非常的支持我，尤其我们的何导演，给他一个掌声来。那么何导演曾经拍过 一部戏，就是那个《马场风云》，就是非常非常那时候八十年代的一部戏，非常成功的一部戏哈。那么到现在他也是非常的乐意参与我们这个节目，还有我们的苏华宝老师，给他一个掌声来。苏华宝老师曾经担任过非常非常多的大型的歌唱比赛，包括新加坡的斗歌金艺哈，非常的多。然后还有我们的王文清老师，他是林文清，也是我们的马来西亚一位童星，就是小峰峰的爸爸来的啊。他的全部专辑就是由他去制作，由他去一手包办的哦。那么。非常的感谢他，那么还有一位已经去中国了哈，帮他的事情，那么这位也是蛮重量级的，也是包括很多场这个大型的演唱会，他也是有策划过的，所以这一次我们的评审的团队非常非常的重量级的，好，那么好的客家歌摊开了，安心了。OK， 一下子啊，一下爱讲客家话，一下爱讲福建话，一下又讲华语，要很快的适应了哈。OK， 那么好，带来这首歌曲是一首福建歌，爱拼才会赢，希望大家喜欢，谢谢。重新的编曲就是我们Mega Animan 的音乐工程是为我丁神而做的这首曲子。一时时一面忘了，一时落
压力蛮大，是。然后其实我跟你讲，你的压力不是从比赛开始，你今天就开始，你在为什么吗？是，因为我拿了一个考题来考你了，你拿着这一张纸。OK。我在想，就是因为刚我说我不会讲客家话嘛，对不对？然后今天的主持又必须，因为刚才我老板 Paul Wong 他就给了压力我，他讲你出场你要讲福建话，你要讲客家话，我不会讲嘛，所以我就想了一个办法拉你下水。因为我本身呢是槟城的福建人，所以我就讲福建话。OK。好，我来个掌声啊，给我们好。好，谢谢，谢谢，好，啊，谢谢大家，谢谢客家。OK， 人一三四二零，人一八零。那是讲无人接电话，慢慢紧啦。什么？那是讲，嘿，古讲，无人接电话，慢慢紧啦。
冇相干。应该忘了地址好咩？啊，系要第一集听翻。啊，空三。零三。九幺空幺五八五七。九一零一五八五七。爱有望第一线的消息。爱汤 T。爱汤 D。哎，消息。哦，爱汤第一次消息。啊，滴咚锵。滴咚锵。会使来我的 Facebook， 因为 Facebook 学紧话变。OK。可以来我的个 Facebook like like 一下，掌声给我们的李豪老师吧！谢谢你，谢谢。是，老师你这样快回去做什么？我还没有请其他评审出来做评访问呢，一定要请。我们现在接下来呢，就要把每个评审请出来，然后一人考一段的客家话了，好不好？掌声有请我们的李文清老师，林文清。还有我们的苏花宝老师，苏花宝老师，以及何志良导演，何志良导演，哎，老师先拿麦。老师们好，因为每一次一参加歌唱比赛，所有无论你是歌手是什么，我们都称呼老师了，所以今天就直接叫老师们好。先打个招呼好吗？因为大家 ，Hello， 没有声音吗 ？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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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看。哦，怎么那个麦克风看到老师都怕了？可以换一支麦吗？没关系，我们就学着用就好了，没关系的。好，反正大家都很熟，老师们刚才在私底下一直讲话都完全插不进话的。老师们好啊，那据我所知呢，因为刚刚我有发现一个问题，其实现场很多朋友就算是福建人，他都不太听得懂我的福建话，因为马来西亚这个地方不同的区域啊，我们的福建话都不一样，客家话也是有同样的问题吗？我想问一下。哎，文清老师，你拿着麦，你就先回答好了。哦，会有这样的问题吗？会有啊，比如在槟城一带跟巴生一带跟旧后一带新加坡就可以说是一两回事。哦，那这样这一个比赛就有难度了，是不是槟城福建人在唱福建歌的时候，我们用槟城道地福建话，然后州后就用州后？因为我是在唱片公司做制作的，我跟那个槟城的歌手做了很多张唱福建歌，其实他们发音的时候的确有些问题，要在录音室再调教一下，因为发音的时候好像刚才你所讲哇满年啊什么，我们旧后一代的讲的是满年啊，就那种音会比较沉重一点。对，好像我们这边问加波音，我们槟城叫加波音，我们就后一代或者新加坡一代是加本。那这那问题就大了，那这怎样去评？怎样去评？但是啊，如果以福建歌来讲，多数是台湾进的福建歌，因为他们是词曲全部是写在一起的，变成他们唱他们的词都是以那个美罗利亚音上去，多数是用新加坡跟旧后一代的来唱。啊。然后来先麦，华宝，华宝老师有麦吗？借一支麦给他用。我想问一下你，因为你同样的也是，我看你自己的履历，又是日本亚特纳音乐学院的院士，又是我们这个海外音乐，就是我们这个铃木音乐协会的会员，你应该是时常会到处去看这一种就是歌手。那对你来讲，我觉得你会很严苛吧，在把关方面，我知道你初赛开始就会当评审，那评分制度方面，你们老师会怎样去设定呢？Hello， 其实一个歌唱，在我们不管唱什么的方言还是什么，最重要的音准。如果你走音了，唱什么歌都不灵光了，啊，那走音还有拍子要准，还有到你就先唱了，或者是追拍子或者抢拍，那是肯定是过不了关的。是，那普通歌唱比赛这一个都我们都会考量嘛？不管方言歌唱比赛也是一样，也是一样，以这一个为主重，就是说，就算你福建话说的多准都没用，还是要跟我们。还有拍子，那你跟着拍子唱嘛，然后你唱完了，你还在这走，那就哦，这个好，接下来就要问一下我们何导演了哈，导演要不要唱一首歌给大家听啊？一个老番歌曲。哦，那我知道导演今天你的角色很重要，因为你要帮我们，就是看一下整个舞台上的参赛者在台上整个台风、整个架势如何去运用舞台这一方面，这一方面你很有经验，想听一下你的评分标准又是怎样？
非常之大壓力，成日咁多前輩係講聲音啦、唱歌啦、口碑啦、咬字衝啦，實在全部嘢都喺個面同身體語言表達出嚟嘅，所以我係最大嘅責任負責呢樣嘢。我忽然間，他也變雙語主持，是華語跟廣東話。所以下次我們可以再叫到一個廣東主持下去啊，然後何導就會開場唱兩首歌給我們聽，好不好啊？啊，我提下擺你上台啊。沒關係。 好，没关系，暂停吧。我上台之前有先帮你麦克风拿回给我们的主评审。主评审，我们每一个评审老师都有自己的评分标准。那你作为一个总评审，你要总和整个东西吗？我你每一场，我们去到南马也好，中马也好，北马也好，会出席，都会出席。那你本身的评分标准又在哪里？都是在于他的咬词啊，还有他的准，他的音准。 还有它的节奏，啊，非常的重要的。还有它的感情，唱歌就是说你要唱什么歌，你要有它的那个味道。比如说，客家歌要有客家歌的味道，霍建华要有霍建华的味道。但是这一次是非常的辛苦，为什么呢？因为是第一次这样的主办呢、啊，就是说，没有人曾经办过这种活动的，应该是第一次吧。啊，客家要叫掌声，给我们万能万能的。有史以来这么多年，从我们建国以来到现在，真的没有发生这样的事。建国以来57年，对，这是第一次。对了。Yeah，Mr. Xia。Yeah，Thank you，谢谢。所以这时候我就要高喊口号，是吧？万能万能有万能有，掌声给我们的万能万能。 是，我看我今天应该是破纪录的。好，那四位评审在这里，其实我们总共会有七位评审，我们今天有四位出席。我想每一位评审，就给我们自己的朋友都在现场，可以请自己的朋友帮我们把你们的消息传达去。你们想给我们的参赛者一个怎样的建议呢？一人一句话，来，主评审先开始，李浩老师。我先给每一位参赛者是说，多加的练习，多加的准备，谢谢。好，文静老师。 我是提议给参赛者把那个歌唱得更高一，更有韵味，把神韵给带出来。啊，对对。好不好，老师？我是劝所有的参赛者，有两个字：无我。不管是老板什么，上了台上那首歌是讲什么的，你就以那个为主，忘记你的身份，放下你身段。 就把那首歌的感觉唱出来就对了。好，何导演。我多谢即系文能有咁热心，同埋举办咁大嘅歌唱比赛。咁我希望每首参赛者又好，无论以后拍戏又好，唱歌都系。如果你拎个心，好似文能拎个心嚟举办呢样嘢，我觉得非常之系欣赏。讲得好真。好的，谢谢我们四位评审老师就坐。 好像刚刚我说嘛，就是我们除了这四位老师之外呢，还有三位评审。那我们其中一位总决赛评审也是马来西亚知名的这个艺人余丽莎，虽然他没有办法来到现场，但是也录了一段的这个 video 给我们，我们先转个眼睛看一个 VCR。如果你听懂客家话或者是福建话，你就不要错过了。我们爱唱，卖唱，万能。 客家女福建歌唱比赛，要是能够进到决赛的话，还可以和我余丽莎见面呢。记得，传统是需要传承呢。是的，传承是需要传承。我们看那个角度啊，我们的余丽莎小姐应该是斜拍自己自拍那个 video。 好的，接下来我们将进行一个推荐仪式，马上要有请我们今天的推介嘉宾，由是我们万能万资有限公司全国营运总监达斗陈志伟先生，掌声欢迎。 当然，还有我们主办单位的代表，梅高、梅业务发展部总监王伟聪先生，以及我们的主评审李豪老师，一起上来和我们主持我们这个就是很简单的一个签署仪式，在我们海报上。是，在签名之前，我们拔了笔，先把手放在上面拍一张合照啊，我们给记者朋友回去交代。